이거 좀 귀엽다. 내가 보니까 그리고. 그 내가 뭐? 이거 그. bạc lấy những cái chương trình thì bắn phá nhau còn bắn phá hàng chơi lâu cái tập cái gì好的其他你就是其他那个刹车盘的螺母啊树枝朝外面的啊好后面是前面是这条回后面是跑车出来呢，太长了不行啊，剪一点来让它烫一下。而且还有剪。在这里的对。你为啥这些都才转动那了？还得补转。切平片片，先一个个装了啊。平的。这个拉钩是往外，这个是往外。这朝向要看一下，刚才这个是往外。这就是往内了，一个往内，一个往外。还有这种。好的，看一下，这还有一个。这个螺母盖，螺母盖带点轻的，螺母盖，拿这个皮在这。好，拿出来看一下，这是整体。那边出来一个小推一个小弯。好。这个放这个才对的。这边了，开始一两个。可以啊。我知道了，那不就这个？这边勾住了吗？这边拉勾。其实慢慢摸也能摸得出来，慢慢摸也能摸得出来。应该是从那边来的，一般有个上。这掉下来了。掉下来了。这勾的，这种装起来就可以。这是你。阿杨今天没来。哪里啊？在楼上啊。那我那台车做好了没有啊？72伏那个。好啦。啊？是啊。试完了吗？电充满了没事。我要把它电充满了。
应该是应该去拉好一下就可以了。好，这里啊，好，再去这。这货饵会不会在这里？货饵会不会在这个时候就被弄坏了呢？啊？这货饵会不会在穿的过程当中被弄坏呢？不会的。啊，在这里去，在这里。就关这个。你不先接上去再套上去吗？我看一下哪根是红色，等下插反了麻烦。红的黑的。就是颜色对颜色就好了嘛。对，颜色对颜色。颜色对颜色的那个颜色对。孔是对的哦，这个下面3根，上面2根。红灰在上，下面3根。